大家好，开春了，也是铜钱草的生长旺盛期。如果这里的铜钱草还是出现生长缓慢、叶子特别小的情况呢，我建议大家给它砍一刀，目的呢就是为了让它后期长出更多的新叶子，让叶子更大。因为铜钱草的根系是非常发达的，养护一段时间，它的根系已经布满了整个花盆，根系越多，吸收养分不足，盆土呢消耗殆尽，就会出现叶子小、生长缓慢。我这两盆铜钱草呢是用土培的方法栽培的，因为呢铜钱草在夏天会长得非常旺盛，用水培的话，夏天很容易招来蚊子在水里产卵，所以呢我选择用土培的方法栽培。现在呢给大家看一下托盆，这个根系呢非常多，所以说呢就出现了生长缓慢的情况。这个时候啊，我们要这样给它砍一刀，中间劈开，然后呢重新用土培的方法去栽培。铜钱草生长能力是非常强的，把底部这些土壤呢给它去掉。再给大家说一下用什么土来栽培它更有利于它后期生长的更加旺盛。底部呢我是放了一些花生壳，土壤呢就非常简单了，用这种培育土，主要是保水、保肥、富含腐殖质、有机质。栽培的话特别简单，把这个铜钱草放下去，然后呢边上回填土壤就可以了。接下来的养护呢，就是把这个土壤呢全部浇透，用盐液氮肥一克兑一千毫升的水，充分的搅拌均匀。这种盐液氮肥呢，主要是含有丰富的氮元素，氮元素能促进铜钱草长叶片，增加叶绿素，提高光合作用，更有利于它后期爆满盆。每隔十天给它浇透。铜钱草呢是非常喜光的一个植物，我们养护过程中一定要给它充足的光照，后期呢长出的叶子才会更大更有力。好了，再见。